张二瓜，今天早上这一幕起不来，你赶紧回给我弄起嘛，你去买菜。我送沈景红就顺便买的菜呀，耽误7分钟时间，那还得发烧没嘛？烧没发了，咋中午糖尿的没精神的？昨天晚上我都只睡了1个多小时，4点我才退烧，最高是39.5度。我最好带他去看一下。我就买的排骨了，我要等他。燕儿，你还不舒服啊？啊？走上我带你看着，把温度还把量差不多。那是，你说的嘛，那还是。他昨晚上吃了退烧药的，昨天都没咋子咳，偶尔咳哈。你今早人就咳得很了，还没来呀，给他都铺去了。他今天拿了药的。吃早饭没？吃了的，药我都喂了。哦，就是要吃了早饭才喂药。中午洗你要吃了饭给个半个小时喂他药。自己出来喝点喽，到处是药，到处整混。他刚才量了的也不发烧，就是咳加重了。这个作品的节目别出去，这风大得很，外面。我说我做没有到么久。哪个药要排队？刚刚才吃了打针的那个又吃那个药。等会儿等半个小时再吃。咦，你保证不给打字嘛？吓人！快点儿，等着，让着他。你不舒服嘛，你就不会跑出来嘛。但你要做到不相信，又感冒又犯病，今天上来犯4次了。我看你咋子干？我看你今天是说，妹子我到这外面的，你得偏偏得跑出去，我必须跑出站你咋子？站起到外面。今天就风好好的，还好没有发烧了。这一幕昨天晚上高烧39.5度，我1个晚上就睡了1个多小时瞌睡。今天早上起来，烧虽然退了，但是一直咳得不得了，1个早上在犯病。这也是怪我这儿姑娘不称职啊！如果当初在肚子后检查出她是这样子的话，不把她生下来，也许她比现在好嘛，不受这些罪。还有就是当初如果是我们手边稍微多一点，检查出有病的时候就及时的安医，我想应该她比现在更好得多吧，至少不用天天受这个犯病的折磨。人生没得后悔路，一步错终身错。今天中午就吃了点这西红柿跟排骨，我好说的排骨跟它放那种煲的。吃好的西红柿跟它倒到这排骨上面，加点水稍微炖一下。现在我就准备点红萝卜和玉米，排骨炖开了我就把这些配菜给它倒进炖起。小娃儿不装病了，一个上午就在做起，头都不太好。昨天晚上他也没有睡好，要把我摊子抱紧给睡哈。是睡着了吗？不用啊。我铺到我裤子睡。你咋子弄叫我？这人饭。我弄饭我看得到，我开监控。我是。汤炖起来饭也没有煮，我就连汤来泡起。就再做了上午了，看他吃饭也不动，他等会儿下来了就端你喂了。结果上午都没精神的，抽了4次筋，你看他手嘛，软趴到现在力气都没得。筋都出来了，你看。血清的嘎。全部的筋了。你不好嘛，硬是全家人都搅得很。你看见老婆那张脸都搅烂了。以前爸爸喂你吃饭是我坐起，你坐到我脚过去。现在我是在蹲起，你坐起我喂你饭。以后害怕老子躺在床铺头都喂你的饭了。他哪会儿喂你的又冲喝，他说自己吃，那哪会儿走了？你看嘛，又干起了。这是一天把我这是神经病。我不晓得咋子弄你才能够不受折磨。这完完全全不是一点点精神折磨了，是要命的折磨。我宁可身体累，我也不心累。你说这个人身体和精神都达到一定极限了之后，会是一个什么样的后果？像这种无能为力、又舍不得、又后悔、又放不下的滋味，只有自己经历过的人才会懂。人生没得回头路啊，每一步都是选择，每一步都是责任。万般皆是生活，万般皆是无奈。既然如此，就好好扛着吧。